但是我想借用这个时间把大家复习一下，知道一下我们在讲什么，否则的话你不容易连贯。我们刚开始讲什么？我们刚开始讲的东西是量化。从量化里面我们学到了什么？量子学到了什么？什么观念？我注意到我们这一章节是讲的原子哦，啊，这些量子化学的叙述跟我们有什么关系呢？量化第一件事情是告诉我们说 energy 是 quantized 的，它让它每一个小的一个 package 的能量，就是一团的能量呢，是用 nhμ 来描述的。那如果我们要把它描述到比较小一点的原子结构的时候，发现到了有电子的时候，电子它的形状位置是重要的一个因素，这是重要一个课题啊。我们要知道电子在哪里，我们想要知道说电子是什么东西。后来发现到电子是什么？它有这个双重性质，叫什么 ？duality。啊，双重性质。各位知道，宇宙的东西就像微小到电子一样。他们都是代表着宇宙的真理，这些真理呢，其实跟我们生活上的经验呢，好像是不太相同，其实是很多地方相同的。哎，大家对于这些理工科的东西，有的时候接触的东西是比较觉得深奥的一点，然后比较不容易吸收。你如果接触人文和电影的东西，你就觉得比较容易吸收。可是那主要的原因是因为你对那些东西熟悉。那你如果对于这个电子啊、波啊、量化这东西熟悉的话，譬如说在上个学期你们学过的量化，如果对它熟悉的这些名词，你对于原子、分子、电子结构你就会有感觉，有感觉以后你就能够预测化学物质和所有反应的进行的方式。你可以知道这一点是保证让你在化学系里面毕业以后能够比别人强的地方。因为别的系材料所很夯啊，光电所很夯，可是他们不太懂电子能接 MO 这类的东西，啊，化学系就懂这个东西。然后呢，化学系还有一点就是有机化学比别人强，它可以做合成。材料所的人从来都是要靠化学系人合成出东西以后再去做研究的。所以各位的专长是什么？第一件事情，你会炒菜，你会做东西，会炒出新的化合物来。第二件事情是你懂得怎么炒菜，那个炒菜的火候跟那个道理你懂，你要加什么酱油醋你是知道的。为什么？因为你知道它的化学轨迹，你知道它的电子是怎么跑的，所以你知道酸碱，谁酸谁碱，谁强谁弱，什么时候会发生什么反应，你可以预测得出来，什么时候不发生反应，你可以知道。所以要知道这一点的话，你必须要知道这些原理，它的名词是什么。就像是一个伟大的爱情小说，它如果写成法文，你把它翻开来，你一点都不懂，你根本不懂它里头的道理。你如果懂了那个法文，你懂得那些语词，你就对能够感受到它深刻的那个情节跟内容。化学这个部分也是一样，你如果了解化学反应，就像古代人他炼金术的时候，想要把东西变成金子，想要把东西变成有钱的东西、有用的东西。各位将来也是要做这件事情。如果你自己不做老板，起码你要你的大老板会叫你去做这件事情，就把东西变成有用的东西。那要做了这件事情，你就必须要懂这些道理。要不然的话你怎么试都不见得试得出来，因为人类试了好几世纪才累积出这些学识来。 OK， 那当然如果你说这些东西也许离我远一点，最起码你可以了解电子的性质，你可以了解到爱情。爱情是像粒子一样的当头棒后打得你头昏脑胀呢，还是说它是像波一样的不可捉摸？两种东西你只要是懂得一个语言，你学第二个语言就容易。所以如果懂得化学语言，你了解宇宙真理就容易，同时你了解人事之间的关系呢，也会有比较客观超然的看法。哎，好，那废话先讲完了，我们现在继续再讲说电子跟这些量子的关系是什么。那我们最后从这个量子呢发展到说电子是一个波，发现到它是有波跟粒子的性质都有，然后我们要去描述这个电子的时候呢，我们可以量出它的质量，这是 Millikan test 知道的。我们也可以知道它的这个能量是多少，然后呢
接着要去描述它的时候，我们就用波尔原子论。这个时候我们所了解的原子呢，是一个行星体系的，电子是绕着原子核绕的。然后接着呢，我们就进入到了 Schrödinger， Schrödinger atom 是把原子的 电子的轨域视为波。那这个波函数呢，是我们用 Phi 来代表的。那这个 Phi 呢，在一般来讲的话，是在某一个特定的点，它的这个电子分布的几率。啊，抱歉，几率是 Phi 平方，忽然率。所以我们要知道 Phi 才能知道 Phi 平方，才能知道电子在哪里长什么样子。然后我们从 Phi 平方的这个知道了 S 轨域是球形的， P 轨域是哑铃形的， D 轨域是幸运草形的。这个形状之所以能知道，是你算出它的 Phi function 的 Phi 平方，然后知道它的形状长什么样子，然后再去这个判别的啊。那各位在后面几个章节，在早期的时候我们讲过这几个轨域它的 Millikan symbol 是什么，也就是它的对称性是什么。因为我们要从电子跟电子作用形成键结，去了解这个化学键和分子的这个性质。那键结的形成是靠两个波的叠加，这两个波的叠加就是 linear combination 这件事情，也就是我们在第五章讲的东西啊。那所以各位要知道它的 symmetry 是什么。那这个 symmetry 这个部分呢，今天我会发第二次 quiz 的这个考卷。第二次 quiz 的那个部分，大部分的同学不能够回答得出来说任何一个轨域它的 Millikan symbol 怎么找。各位现在应该都知道了吧，因为期中考一定考这一题，因为全班几乎有 80% 的人不会这一题。简单的做法就是 carry table 拿出来，然后看后面的 PX PY PZ 的 symbol 到底对应到哪一个 symbol， 然后 DXY 对应到的那个 symbol 就是 DXY 它的 Millikan symbol。啊，这个是比较快的一种做法，你不需要拿了这个D 轨域呢，直接去做 C2， 然后再做 C3， 然后再做 Sigma， 然后一路做完了以后就对一下它的 character table 是什么，反正后面已经给你写了，后面的部分是 basis function 的部分已经写了。 OK， 那知道了这些东西以后呢，我们再去研究一下这个bonding， 那个是我们已经讲过的部分。这一章节要讲的部分是电子在哪里，也就是它们的轨域，它的形状，然后再讲到它的电子组态。然后这个电子组态就跟它的游离能、电子亲和力有关系。然后再讲到了原子半径，这些东西都跟电子填进去填在哪里、填的多不多、它的形状怎么样有关系。所以我们要了解这些性质，我们必须先要讲到波，然后讲到它电子的这个电子，再用这个波的形态去解释它的电子组态，解释说这个 function 哪一个比较高比较低。这里比较常考的一件事情是电子组态里面，大家都知道是半填满的、全填满的部分嘛，对吧？那周期表里面那个电子组态本来是要照规律一路填下去的，可是它会有一些例外，例外的地方比较出现的是3D 跟 4S 的地方。 3D 4S 为什么会出现这些问题，是因为它们能量非常靠近，谁的 3D 会比较高，谁的 4S 会比较高，能量这件事情在每一个原子来讲是不一样的。那在早期我们在讲氢原子的时候呢，在类氢原子或者氢原子的时候，它的 quantum number 就决定了一切，也就是它的能量就完全只跟 quantum number 有关。然后呢 3S 3P 3D 跟 4S 非常明确的知道 4S 是比较高的能量的。可是当你有了多电子原子以后，
多电子的能阶就跟氢原子是不一样的。这个时候就产生了一个问题，四 S 跟三 D 它们的能量到底谁比较高？为什么会有这样子的情形发生呢？因为多电子原子里面多考虑了什么事情？电子不是只有一个的时候，有电子跟电子的 repulsion， 而且多电子原子在周期表里从左到右越来越增加的时候呢，会有一个有效核电荷增加的现象，这些都使得这个能量呢会改变。啊，有效核电荷增加的时候，它跟电子的吸引力会增加，然后电子越来越多的时候，它的 repulsion 会比较增加。 repulsion 使得这些能量，这些这个次轨域的能量越来越升高，升高到一个程度的时候，你不知道这两个比较谁比较高，所以不同的元素它会有不同的电子组态，然后它的 3s 跟 4s 能量呢会是不太一样的，所以才会有一些时候我们填电子先填到 4s， 有些时候是先填到 3d。 好，那我们大致可以知道的话，我们现在要讲的是这些课题它们怎么连贯起来的。我们会有讲到了波轨域，然后会用到 radio， 抱歉，在这个地方我们讲的太快了一点，从这个地方过来要变成轨域的时候呢，可以改成极坐标，因为它是一个三度空间的描述方式，它是用 XYZ 的话描述比较不方便，用极坐标比较容易方便描述。那这样子的这个波方程式呢，可以把它拆解成两个部分，一个是距离的部分， R 就是极坐标的是那个长度啊，然后在两个旋转角呢，可以把它变成一个 theta phi 的函数。那函数只要是角度的部分，我们称之为 angular function， 然后这个部分呢我们称之为 radial function。 啊， radial function 呢是波函数里面跟距离有关的，它是跟这个从原子中心到外面它的这个电子源分布的这个情形是有关系的。那我们从这个 radial function 呢，去积分出它的那个霍尔率，然后算出来说它电子源密度的是在有多还是少，那么从这个电子源密度的多少去判断说这个轨域的形状是什么样子。从轨域的形状我们发现到说每一个原子轨域它的形状不是3S 好了，不是只有一个圆球。哎，也算没有那么多。哎，一个截面，一个截面，两个截面，三个。OK， 这是 3S 轨道，也就是说它像洋葱一样的结构。那么从这个地方，我们从 radial function 怎么看出这件事情呢？是从中心点画一个直线出去，从这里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个波函数的情形是这样子的。啊，这个 radial function 呢表示说从中心点到外面它的 S 轨域的电子呢排列的时候不是完整的像一个蛋糕里面充满了所有的这个物质，它是呈一个曲线状的排列，它呈三层的。那从这样的三层里面呢，我们会衍生出几个东西，就是 S 轨域呢它其实我们会有一个穿透效应，
S 轨域的穿透效应的意思就是说，我们以为这个圆圈圈就是它的 S 轨域的位置，在古典力学里面会觉得电子就在这个外层这样子绕，跟里面没有关系，是距离很远的。实际上量子化学告诉我们说，它的 radial function distribution， 也就是电子密度的分配呢，其实不但是外面这边是最多的啊，这个量是 most probable distance。也就是我们可以认为的波尔的那个 R 半径，这是我们认为 S 的这个3S 的半径。可是实际上呢，它会有电子的密度呢，是很靠近原子核的中心的。那这个我们称之为穿透效应 （penetrating effect）。OK， 那穿透效应跟电子跟电子的排斥力，好。还有这电子内层电子会把外层电子遮蔽，这几个效果，遮蔽效应、穿透效应、electron repulsion， 会造成电子阻态的变动。OK， 然后决定了那个元素它的电子阻态是哪一种电子阻态。OK， 好，那各位看一下你们的讲义。好，我们现在看一下讲义里面第一个部分。我们刚刚讲到这个能量，然后进入到原子的波方程式。波方程式用赛平方来代表，有 radial function 的 radial function 的画法呢，就是像现在这里看得到，这是 4S 的这个画法，1、2、3，它有三个节点，也就是它有四个波。那 3D 的部分呢，只有一个lump， 也就是它的形状只有一个波峰。像他们这个 4D 3S 的这个4S 3D 的这个能量哈，谁高呢？ 4S 比较高，也就是它的 most probable distance 比较远一点的。可是它的那个能量的部分呢，你可以看得到在靠近核的部分呢， 4S 是比较有穿透的，也就是比较有一点点这个核电子是跟核中心接近的。所以 4S 呢， S 跟 P 啊，注意到这一点啊， S 跟 B 跟 D 的不同是在哪里？ S 跟 P 是比较有穿透性的啊。低轨域呢，它没有这个，要到很高的这个低轨域才会有一点点 penetration 的效应，所以低轨域是比较没有穿透效应的。好，那我们先解释一下这名词。像刚刚我们在讲说解释名词的时候，各位要注意到什么？注意你要讲的对象，也就是你的系统是什么。第二，再描述一下这个系统的条件跟状态是什么。遮蔽效应是什么？很多同学在回答问题的时候呢，通常就是直截了当的就讲那个现象，完全不告诉我说这在哪里发生的。有点像说我们到底礼拜六要到哪里去聚餐，你就说烤肉。我怎么知道你在哪里烤肉，要准备什么样东西，要怎么样进行？所以你要把背景讲清楚。 Schrödinger effect 是发生在哪里呢？发生在原子里面的电子层。这个电子层分两种，一个是内层，一个是外层。所以先把对象讲清楚，你要讲的对象是什么？你讲的对象是电子，而且是分内外层电子，是在原子里面。所以你把的对象跟这个地点讲清楚。第二件事讲现象，它的条件。现象什么现象呢？是内外之间的关系，外层电子受到内层受到原子核吸引呢是比较少的，那么这种情形呢就叫做遮蔽效应。为什么外层电子会受到引力是比较小的呢？因为内层电子呢会把它挡起来，会挡住里面原子核吸外面原子外面外层电子的这个吸引力会降低啊。那譬如说，那遮蔽效应的这个介绍，就是那个时候我上次跟同学讲说，你们解释名词的时候最好要讲出它的定义，不要用描述。那有些同学譬如在讲遮蔽效应的时候就会说什么叫遮蔽效应？电子遮蔽电子的效应。那你也不知道谁哪一个电子遮蔽了哪一个电子，然后在哪里发生有什么效果啊，这就不够精确。所以你要把你的对象讲清楚，它的效果讲清楚。这里面就是内层电子和外层电子的关系，然后外层电子受到了内层电子的遮蔽，它有比较这个低的吸引力，对于原子核有比较低的吸引力，这种现象叫做遮蔽效应。
讲完了以后，有些是名词的解释跟定义的叙述，你们也许不见得能够完全体会它的意思。因此你要举一个例子给大家看。那个例子里面呢，在这里面我举的例子是硼跟铍的例子。锂铍硼碳氮氧，硼是在比较右边的这个周期表比较右边的元素啊。那它为什么它的游离能会降低呢？我们请一个同学来解释一下。王维平来，好，答案都在那里，看看你们能够怎么样的标清楚的叙述。因为硼外面的二 p 那个原子受到里面二 s 的就遮蔽，对，遮蔽，所以它的就硼那二 p 电子感受到的，对，它的引力比较弱，是的，所以它就比较容易游离。好，这个是我们后面要讲的游离能的地方的时候特别重要的一点啊。好，谢谢。好，那我相信各位了解了这个意思了。那我们第二个案例是什么呢？同一族的游离能 IE 是 ionization energy 啊，同一族的游离能它会下降，因为 N 增加的时候外层的电子感受的遮蔽效应就越来越强，这是一种说法。就是说你N 越多，里面的内层的洋葱壳就越多，所以它很多的遮蔽。那最外层的那一层呢，距离中心的那个吸引力就越弱啊，这是一种说法。那其他课本的这种说法，就同样的一个问题，也就是周期表里面同一族的这个ionization 为什么下降？另外的说法是，它在外面的话，同样是一个 s 轨域，一个电子在里头，那它分布比较大的地方，所以它就比较松散。Okay？那或者是说它是在最外面，所以它的这个位能呢是最高的，因为比较接近无限远，很容易就打到无限远去。OK， 啊，这几种说法都是解释 IE 下降的原因。好，那第一个解释是遮蔽效应，跟它相关的另外一个效应呢是穿透效应。我们刚刚讲过了，刚才的那个4s 跟3p 的这个轨域，你可以看得出来这个。这 3D 是这绿色的线，它没有靠近这个 S 轨域，不靠近原子核的地方。你看到 3S 的话，它就有比较强的穿透效应。 3P 呢，有一点点，它是一个波在一个小波，这个波的穿透效应是存在的，但是没有 3S 那么强。那像这样子的这个道理是从量化的 phi function 导论出来的，从 phi function 导论出这个结果，你看得出来说它是比较有多的穿透效应，它是比较靠近核的地方，核电荷是比较高的。那这个效应可以解释什么事情？这个效应可以解释出SPDF 能量为什么会不同，因为 S 轨域它比较靠近核电子，所以它被吸引的是比较强的，因此呢它能量是比较低的。那反过来 3D 呢，它没有那么多被吸引，它在外层它就能量就会比较高，这在氢原子的话是不一样的。好，那我们再同样的道理再解释一下穿透效应，它的定义是什么，在这个地方它的对象是什么？它的对象是 NSMPND， 也是各个不同的电子轨域。这个对象有什么样的状态或者条件？它的条件是它们每一个形状不一样，靠近核子比较近的分布会造成比较强的吸引力，这个是 3S 所有的一个特性， 2P 次之， 3D 几乎没有。好，那这个用 radial function 来解释的这个现象呢，我们用称之为穿透效应，是说 NS、NP、ND 它的能量呢是 S 最低啊，我看S 的穿透力最大，意思就是说它接近核的电子最多，所以它最被吸引，它能量是最低的。 OK， 描述的时候是讲这个系统，然后它的现象是有这个感受电荷这个条件，感受电荷最强的是 S， 所以能量是最低。这是两个重要的名词来解释它们这个游离能跟电子组态。那这两个合起来呢，就可以用有效核电荷来解释。有效核电荷这件事情，我们后来会用来解释游离能，也会用来解释原子半径。
某个电子同时受到遮蔽效应与穿透效应的综合影响，其实际感受到原子核的电荷。这句话就是这个有效核电荷最主要的一个叙述。如果你直接写说有效电荷是什么，是实际感受到原子核的电荷，这句话那就不正确的。原因是因为您并没有讲你的系统是什么，你没有讲到说我们是周期表里面各种不同的原子，这是它的对象。这些对象，它们每一个原子、每一个元素，它所感受到的核电荷是不一样的。原因是因为它的电子组态不同，然后它就受到的遮蔽的效应和穿透的效应结果是不一样，主要是以遮蔽效应为主。啊，在这里顺便介绍一个名词，就是 Z star， 也就是我们用有效核电荷的代表符号。我们会在这里面会解释一下，S 是什么 ？S 是遮蔽常数，这是一个化学家叫 Slater， 他所发现所用来做解释的。他的方法是大概的去量度一下遮蔽的这个程度。S 跟 P 跟 D 会有不同的遮蔽效应，对不对？S 跟 P 可以看得出来是比较强的，因为它们上面的遮蔽的这个 penetration effect 是比较强的，所以遮蔽效应呢是比较容易遮蔽的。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看看 3D 3S 在它的这个里面的部分呢，因为有内层电子在这里，所以对 3D 来讲的话，它往原子核看的时候呢，会发现到有一群电子挡在它前面。但是 3S 3P 呢比较不容易被人家遮蔽，原因是什么？它有一些尾巴穿进去，说我可以抓得到一些核电荷，所以 3D 比较容易被遮蔽， 3S 跟 3P 比较不容易被遮蔽。那这个时候的遮蔽常数来讲的话，在 3D 来讲，这些就已经全部可以把它遮蔽掉，它的系数就很高。而 3S 3P 呢自己遮蔽自己的这些效应，譬如说3P 被 3S 遮蔽的这些效应呢，它有一点点穿透进来，所以它并没有完全被遮蔽，因此它的遮蔽系数是 0.85， 比较少一点。好，那 Slater 它的这个Slater 它的公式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的目的是要想算一下，说一个给你一个元素或者是一个离子，要算出它的电子组态来，然后算出来它们这个能每一个电子所感受到的能量是多少。那么要做这件事情的话，你就要去算出来每一个电子它在它不同的轨域里面它的遮蔽效应是多少。遮蔽效应越强的，它就是越容易被游离能量的话，那就是它感受到核电荷呢是越小。所以我们现在要做的事情是，我们要求有效核电荷，然后呢我们把这是原子序，就是你有几个电子的意思，减电子数减去 S Schrödinger factor。 那这个 Schrödinger factor 呢是 Slater 定出来的，它有几个规则，这个规则呢是要请各位同学记的，所以如果说你没有时间回家读的话，你现在先跟着我一起 Slater rule 是干什么的？是用来算遮蔽效应的，算电子在原子里面它感受到的有效核电荷是多少。第一件事情是把 S 跟 P 都 group 在一起，然后 D 呢另外放成一个轨域，好，如果出现 4F 的时候呢， D 跟 F 通通都要分开来算。好，原因是什么？ S 跟 P 这几个东西呢都是比较有穿透性的，意思抱歉，它是比较接近核内的，比较接近核内呢它就是能够遮蔽人家的，所以它的遮蔽人家的效果是比较强的。那么 D 跟 F 呢分开算的原因是因为它是比较 diffuse 的，它要遮蔽人家的时候不太容易遮蔽，它自己呢很容易被别人遮蔽，所以它的系数是不一样。第二件事情，我们讲它们的系数是多少。第一个是在S 跟 P 轨里面可以遮蔽人家的话，它是
那不是。如果说是 S 轨域 2S 的第一个电子要遮蔽 2S 的第二个电子的时候，它们的互相影响，因为是在同一层，它们遮蔽的效果是比较弱的啊，它不是看到远远的底下有一层，它是比较接近的，所以它的遮蔽效果呢只有到 0.35 35%。 那如果说是如果说 3S 看到了 2S 的话，它看到了下一层的 S 跟 P 的话是在 85% 的遮蔽，它有穿透效应，它还可以感受到一些电子云密度，所以没有被完全的遮蔽，是 0.85。 N 减二层的话才是 1.0， 也就是说 1S 对于 3S 来讲是 N 减二层，这里面的两个电子可以完全遮蔽，有100%的遮蔽效果。那低轨域的时候呢，或者是 F 轨域的时候呢，我们讲过刚刚的 3D 前面的 3S 跟 3P 呢都能够完全有效的遮蔽它，所以它是用100%遮蔽的、okay， 它很容易就被人家遮蔽啊，所以是 1.0。 这里面有一个例外，就是这个 ES 轨域ES 轨域的这个是比较特别的，它是比较内层的，互相遮蔽的部分算是 0.30， 这是一个特别。其他的地方呢，不论是哪一个阶层的 S 跟 P， 它们都是以比较，好，其他的阶层不论是哪一个 N 层都是用 0.35 去做计算。哦，还有一点就是遮蔽效应呢，完全只看它前面的轨域，后面的轨域是没有遮蔽的啊。这句话其实不必说，因为后面的人站在屁股后面没有办法遮蔽它，跟这个核电荷的关系。好，那我们可以去算一下啊，课本上算过这个氧跟 nickel， 我们以 nickel 来算， nickel 是一个过渡金属， OK。好，这个地方比较特别的地方是它有一个例外啊。我们这电子组态排列的时候呢，理论上是按照能阶这样上去，到 3D 的时候呢应该是90这样填，但是到了后面的时候 4S 轨域它的能量会比较低一点。那这个讲法和它的原因和解释的方法，我们后面会用两种方式来给各位解释一下它为什么会有这种奇特的调换的现象。不过我们现在先算一下 Slater 里面它的这个系数， OK， 我们算一下 3D electron 它所感受到的电子数是多少。我们第一个先把它 group 起来，好， 3D 它们自己跟自己，它们有七个电子是在低轨域里面的， OK， 乘上 0.35， 然后前面呢低轨域的下面的这些部分呢是用多少去遮蔽，根据 DF 的轨域它只要是以下的都是 1.0， 所以从这里算18个电子， OK， 我们算一下，好，那 4S 的电子
24个月的话，按照我们的规矩，他们自己跟自己遮蔽的时候，只有一个是0.35×1，然后 n-1乘的时候，所以各位算这种题目的时候，第一件事情就是你要看你的轨域的电子是哪一个，先去做判断，说到底是用这一层还是用那一层的原则。JS 跟 P 轨域的话是用比较复杂多一个0.85的考量，如果是 D 跟 F 的话就不要考虑0.85，就只有0.35跟1.0这两种。然后我们现在算的是 S， 所以它是比较复杂的这个部分。第一个复杂键 4S 算完了，然后 4S 算完了以后，它下面的是 4S 算完了以后下面是 3D。 OK， 那 D 轨域有八个电子，所以呢0.85。好，抱歉，这个地方呢我们直接可以把这边全部都算起来的原因是因为 SP 里面它只看这个 N 层啊， n-1乘总有几个电子呢，有16个电子，然后这以下的部分是 n-2以下的部分呢，全部都可以有效的遮蔽，这总共有10个电子。以这个例子来看的话，我们可以分别算出 3D 跟 4S 的电子。在 Nico 这个例子来看的话，它的 S 轨域它的有效核电荷是比较低的。这个意思是什么意思？表示它在对于核电核中心的吸引力来讲的话，它是比较弱的一个吸引力。因此在移除 Nico 的电子的时候，是从 S 轨域的电子 4S 轨域的电子先移除。那 Slater rule 是根据实验的结果去算出一个通式来，然后去解释这个现象的，所以你不能用 stay rule 去解释说啊，我算出来 4.05， 所以可以解释说 4S 是比较容易被移除的，这是反过来的一件事。你是先知道 4S 被移除，这是实验结果，然后他把所有的这些电子组态跟这些事实集合起来以后，发现说我有一个理论，遮蔽效应其实是可以算的，他们大致差不多， S 跟 P 呢跟 D 跟 F 呢是不太一样，然后我用这套系统算出来的结果呢会很接近实验的结果啊，所以 Slater rule 呢是一个方便的计算方式，让你去预测它的有效核电荷跟它们的这个化学性质。在这里的化学性质就是游离能 S 跟 3D 4S 是比较容易被游离出去的啊，所以可以验证说它是跟实验相合的。因此我们可以用这一套算法去轻易的算出来我们所有的实验值跟实验的这个效果，和它预测一下它们这个会发生的事情。在这里就是能够预测游离能啊，是能够先移除 4S 的。 4S 跟 3D 的这个恩爱情仇啊是非常难说得清楚的，主要的原因就是因为在不同的元素里面 4X 跟 3D 的这个形状呢是互有消长的。好，你可以想象得到，如果说要拿掉电子的话，最外层的电子，也就是说 probability distance 在最外面的 4S 是当然被拿掉了，但是你要填电子的时候呢，没有讲到填电子，好，我们等一下讲一下填电子。填电子是牵涉到 off-ball principle。我们讲到电子组态的时候，第一个先要讲 off-ball principle， 再讲 poly exclusion principle， 然后再讲 Hund's rule， 然后再讲电子组态。OK， 这个事情呢，我们下一节课的时候会给各位同学做介绍。但是先跳到这个部分，介绍说 4X3D 它的能量谁比较高？在填电子的时候，为什么先填 4S 再填 3D？先填 4S 是因为在这个地方的
penetration effect。Penetration effect 使得 4S 呢，它跟核电荷有比较强的吸引力，所以你填电填进去的时候，填到 4S 的时候，它会比较有低的能量，会跟核去结合在一起。OK， 好，我们下节课再继续把这个看似矛盾的地方给各位同学再仔细做一下解释。好，下课。